詩篇第9章。大衛的詩，屬於指揮集，調用男高音或假聲。我要一心稱謝永恆主，我要敘說你一切奇妙的作為，我要因你而歡喜雀躍。至高者啊，我要唱揚你的名。我的仇敵轉身退後，就從你面前跌倒而滅亡。因為你維護我的理直和案件，你坐在寶座上做公義的審判者。你斥責了列國，使惡人滅亡。你塗抹了他們的名，到永永遠遠。敵國被滅盡，永遠荒廢。他們的城市，你拔毀其根，他們令人懷念的遺跡也都滅沒。但是永恆主永久坐着為王，他為了審判，早已立定寶座。他按公義審判世界，按公正為萬國之民行裁判。永恆主給受欺壓的人做膏壘，做患難時候的膏壘。認識你名的人必倚靠你，因為永恆主啊，你沒有撇棄尋求你的人。要唱揚那居於錫安的永恆主，要在萬族民中宣說他的作為。因為那討伐流人血之罪的，他記掛着無辜人，他忘不了困苦人的哀叫。從死門把我拉起來的永恆主啊，恩待我，看那恨我的人所加給我的苦難，好叫我敘說你一切可頌可讚的事，得以在錫安城的門因你的拯救而快樂。外國人陷於自己所造的坑中，他們的腳在自己埋藏的網裡纏住了。永恆主已將自己顯給人認識，他已施行審判，惡人給自己的手所作的羅住了。音樂響應，細拉。惡人都必回歸陰間，一切忘記上帝的外國人都必返回於冥府。因為貧窮人必不永久被忘記，困苦人所希望的必不長遠滅沒。永恆主啊，求你起來，別讓世人強勝。願外國人在你面前受判罰。永恆主啊，求你設立恐怖以臨他們。願外國人知道自己不過是人。細拉。註腳1第一節。第9、第10篇詩好多節首字第一字母嘅次序，即係希伯來文字母嘅次序，但不完整。2第14節，成，希伯來文作女子。細拉係古時希伯來文嘅音樂符號，一般認為係休止符，表示默想、停頓或配樂中嘅過門。